家好，今天我为大家介绍的是 Tasco 这款红外线氟利昂检漏仪。那据我所知，咱们现在国内负责售后检测的工人呢，用的最多的是半导体式的检漏仪。那么半导体检漏仪的话，它有很多的优缺点，比如说它相对比较便宜。那相反的呢，它因为是半导体式的检漏仪，它的寿命就会比较短。其次呢，它容易受到地下水异味以及比如说酒精这种挥发性气体的影响。那我们这款 Tasco 红外线式的检漏仪的话，它就不会受到干扰性气体的影响，以及它的传感器的寿命就会相对比较长。然后呢，我们这款红外线检漏仪的话，它是采用的 LED 红、黄、绿以及蜂鸣提示音的一个设计。那实际的话，我们就来模拟一下检测环境，来给大家演示一下。好，通过刚才的演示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本款红外线检漏仪的话，采用的是红、黄、绿三色以及蜂鸣提示音的急促程度，来告诉我们现在这个检测环境它的氟利昂的浓度的一个变化。而且呢，这款氟利昂检漏仪的话，它有一个高感跟低感模式互换的一个功能。那通过这个互换功能的话，我们可以在比如说浓度不同的一个检测环境来应对自如。然后呢，这款检漏仪的话，采用的是 USB 充电式的一个方式。那这样的话，比如说我们在忘充电的情况下，也可以通过充电宝充电来进行使用。然后由于它是 LED 跟蜂鸣提示音的一个设计，我们在比如说没有采光以及暗处的一个检测环境也是可以使用的。然后其次呢，本款检漏仪采用的是10分钟自动关机、静置自动关机的一个功能。那比如说我们在10分钟之内，比如说忘记操作了，或者是忘记关机了，它就会自动关机，避免我们的电池的一个损耗。那今天带来的这个红外线检漏仪的话，就有以上的这种特点。那对这款产品以及对 Tasco 其他产品感兴趣的小伙伴们，可以扫描我们下方的二维码来联系到我们。好了，今天我的介绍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